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胖，我现在在柳州机场，然后呢，现在准备坐飞机回厦门啦，因为我儿子要开学了，然后我现在准备回厦门，现在是晚上的一个十点左右，现在九点多，等一下10:20的一个飞机，然后到厦门就12点了，然后12点过，刚好就是我老公生日了。回去刚好等下过生日，然后小孩也要开学了，现在准备去办理那个登机手续啦。现在办理完那个托运啦，然后现在准备要登机啦。感觉这个时间点的机场还蛮空的哦，就刚好因为这个点飞机航班也比较少，人比较空，然后我们现在就坐等等会登机，然后到厦门再跟大家继续分享。哎呦，难搞了，本来要在这边坐等那个登机的，结果临时通知，因为厦门那边就是下雨了，然后飞机延误了，现在也不知道几点起飞啊，我现在就只能在机场这边等了。我觉得柳州这边机场虽然小，但风景还是可以的，它这边有个院子，还可以在这里逛一下。啊，现在就是不知道几点才能登机了，等着呗。感觉我好像经常坐飞机，但其实，我好像比较少遇到那种是飞机延误的。这一次就刚好又碰巧遇上了，烦死了。本来还想说早点到厦门，到时候跟我老公去吃个宵夜，现在都不知道到的时候是几点了。等着呗。好不容易终于登机了，现在已经马上快12点了，到厦门都不到几点了，反正现在登机了，一个半小时的行程。
鲍鱼好 Q 啊，好好吃。好烫。这个虾也新鲜，鲍鱼也新鲜，就果然是贵有贵的道理。虽然说吃一碗面不便宜，但是呢确实很新鲜，而且真的是很好吃。我想念这个沙茶面，想念已久，好满足啊感觉。看吃的多干净，哦太撑了，不然我都想把这个汤直接全部喝完。很好吃的，浑身都是汗，好热，但是吃饱的感觉真好。好了，现在吃饱了，我们准备回去洗洗睡了。现在都已经2点多了哦，啊，折腾的人是够晚了，没办法，今天航班延误，加上到了之后又来吃宵夜，所以就比较晚了，准备回去洗洗睡了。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吧，然后接下来这几天我回厦门的，到时候再继续跟大家分享啊。